卸下素装，因亲族不可忘，家传不可忘，园区不可忘。一次写下名字，就成为家谱，成为记忆。亲人们就在记忆中不朽。待陛下为耳目，书世间之万象，横如千里阵云，折如百军怒发。啊，这歪歪扭扭的字体，就像你歪歪扭扭的人生一样糟糕。笔落兴亡，定三端之妙。